吉吉镇的和平社区活动中心，社区每天都会办理许多课程让长辈来参与，而社区活动中心从921大地震前就建好，至今都没有做耐震补墙。这一栋已经建筑将近30年，那因为这个是属于地震前921地震前建筑的 房屋，那因为耐震系数不够达到现在地震的标准，所以中央深圳公所经向中央申请核定补助500万元500万元。在公所与县议员陈淑慧的协助之下，中央补助200万，地方自筹300万元来做耐震补墙。那中央补助200万元，然后镇公所及县政府地方自筹300万元来重新去加强耐震结构。那非常感谢县政府的协助，来完成这个工作。所以今天一咱积极的啊，镇公所都提出对着讲和平社区活动中心这个耐震补墙的经费，这个总工经费拢总要有500万，那积极镇公所向着咱中央卫福部来争取着200万的补助。而由于公所财政困难，县议员陈淑慧接获陈情后，立即向县府争取50万元的经费来协助公所。那不久的300万，因为咱一个镇公所财政哈有限，能力有限，所以呢就向着消费的服务处来做着啊申请，然后消费也向着咱啊县政府来争取着50万，啊来给因做着一个补助，啊由一个镇公所家己提出因250万的经费啊来收天，啊拢总的500万的经费。要来完成着咱积极镇和平社区活动中心的耐震补墙的工程，希望讲这个工程来做着完成以后，对着伫遮出入啊，遮老大人伫安全上有所吼保障。在各单位协助之下，积极镇和平社区共获得500万元的经费来做耐震补墙的工程。陈淑慧议员也希望在完工后，能够提供长辈们更优质、更安全的生活空间。记者邱平义积极采访报道。